滴滴叭叭，滴滴叭叭，开消防车去灭火，装看到警察车去灭火，警察车和救护车、消防车、救护车去救人，警察车去指挥交通，消防车。原智尚丽和成员李茂近日晒出儿子暖暖唱歌视频。李茂在退出组合后与玄子组建了自己的家庭，并诞下了爱的结晶暖暖，收获了属于自己的幸福。视频中暖暖边唱边跳，十分可爱，不愧是遗传了爸妈的音乐基因，小小年纪就能即兴演唱啦。期待暖暖长大登上舞台为我们带来表演。警察车去灭火，警察车和救护车、消防车、救护车去救人，警察车去指挥交通，消防车、消防员去和消。